来，到齐了吗？来，神医就位，人为就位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会从1号、11号、21号、31号、11、21、31，这样最好算哈。这样有4个人。好，那一样你就31号呢，就从31号开始写。21号就从21号开始写 ，OK 咯。去年的一定知道，今年这样的话一定会恨我，没办法，去年我也第一次带啊，然后那个今年，而且今年的预算比去年再多，又累积去年的东西啊，时间又多啊，又有吐司可以吃，再照一下吐司，等一下休息时间来吃吐司，对。下一首，欢迎来到本校的考场。来，要下一首还是第一关 A 类型，认识情。这不是啊哈，我刚才写完。啊哈开头嘞。啊，开头被我刚才按灯。哦，好，那等一下按继续哦。好，来，那我准备说明了。那1号，我们1号、11、21、31，然后目前找到自己的位置，已经知道流程了吗？那个动线，先看一圈，先看一圈，然后不然等一下你会突然迷路哦。然后先看一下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关系哦，因为我占用一些地方，所以我们整个会比较乱一点哦。啊，所以你先看一下你的路线，因为你一犹豫之间可能就5秒过去了，会耽误到整个进度哦。好，一样，我们1号、11、21、31，我们4个人，这样子 OK 吗 ？OK 吗？好，那我就开始放音乐喽。